在炎炎夏日，没有什么比回家后能立刻享受到清凉舒适的风更让人惬意了。而海尔 KF235GWB4AFA8111空调正是为你提供这份舒适的得力伙伴。评论区置顶处有海尔 KF235GWB4AFA8111空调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海尔作为家用电器的知名品牌，一直以其卓越的品质和贴心的设计赢得消费者的信赖。这款 KF235GWB4AFA8111空调不仅继承了海尔的一贯品质，更在功能和性能上有着出色的表现。在外观设计上，海尔 KF235GWB4AFA8111采用了简约时尚的风格，无论放在客厅还是卧室，都能与周围的环境完美融合，提升家居的格调。其智能的控制面板让你可以轻松调节温度、湿度，为你提供最舒适的室内环境。而在性能上，这款空调更是强大。它采用了先进的变频技术，能够在短时间内将室内温度调节至理想状态，而且运行稳定，噪音低。同时，它的节能模式能在保证舒适度的同时，有效降低能耗，为你省下不少电费。除此之外，海尔 KF235GWB4AFA8111还具有强大的空气净化功能，它能有效过滤室内的尘埃、花粉等杂质，为你提供一个健康、清新的呼吸环境。而它的自清洁功能更能让你省去拆洗的麻烦，让你真正享受清凉一下。总的来说，海尔 KF235GWB4AFA8111空调，无论是从外观设计、性能表现还是功能上，都堪称是品质与舒适的完美结合。如果你正在寻找一款性能卓越、设计贴心的空调，那么这款海尔 KF235GWB4AFA8111无疑是你的不二之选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海尔 KF235GWB4AFA8111空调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